Hello， 大家好，我是三宝妈贝拉。我是刘一恒，我们是专门介绍不动产的频道哦。那我们目前主要是介绍中部地区的不动产，而且我们的频道物件数是最多的，中部第一啊！记得看我们的影片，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啊，才不会错过我们每天都会拍摄上架的物件。是的，我们现在来到台中市丰原区，这里是火车站旁边哦。我看到旁边就是丰原转运站，旁边有一个20几层楼的大楼正在盖。难怪一坪要50-60哦，难怪高楼层的哦。现在丰原已经来到50-60了，跟台中市不遑多让了哦。你最爱的丰原区，因为我住这里啊。那当然这一间透天，这是一间透天，我们现在在6楼哦。它的价格也不黄金大双透店，双透店，它装订的，可以看到这大棉款两间透天合并在一起。地坪也算大了，40几坪42.58平一间，而且它这个是商业区哦，我们是属于商业区的透天店面我们现在在6楼顶楼总共有18间套房，现在是出租已经租15间了。对，目前18间里面有租15间3间是空的，我们可以进去看一下然后1楼还有店面，1楼是出租店面，对。然后2楼是日租套房，这个很重要，因为我们在车站旁边啊。对啊，所以假日一定都是满租的。那价格也很惊人6000多万，6700多。你说这个总价？对，但是我们的年收租也很惊人啦，我们一年可以收200多万，大概3%多啦，3%多的。3%多这样就打平了啊！像银行贷款都。我跟你讲，如果你有6000万的现金存到银行，请问一下你一年可以收多少的利息？基本上我不会有6000万的现金。不是啊，我说我跟你讲的是一些企业家，他们手上可能有好几亿的资产，请问他们的钱要放哪里？放股票啊。股票万一跌了呢？还有呢，有没有比较稳的？买房子啊，投资房地产啊。房地产或者是有些人是直接定存啊，定存。不好意思现在有很稳的吗？有保证稳的吗？房地产就保证稳吗？稳啊，我觉得房地产是相对稳，真的啊，稳的因为我也是这么相信的，99%相信。对那因为台湾的房地产常年下来是相对稳的，而且是涨的，一直上涨，还是就算现在时机再怎么差，你只要不卖你只要不缺钱放着，你还是可以收租啊，收租多少？1个月200多，一年200多万呢。200多万有3%多稳的啊，这是稳的你只要不缺钱放着，就是这6000万都是现金的话，对，如果都是现金，你要拿来买房子收一年3%，还是说你要存在银行存在银行可以收多少？不好意思可能只有几十万而已因为现在不到1%，现在是不到1%，因为银行对于大笔存款是不到1%的利息给你，不到1%，那当然是买房子有划算，真的OK， 好，那我们这间屋龄几年？看起来是30年左右，看起来是二丁挂的瓷砖，看起来大概30。好，我们先下去。好，这边顶楼晒衣场，这边两边都是楼梯间，但是这边的楼梯间封起来了，我们只能够从这边出入。这样子。这地板是花岗岩的楼梯。现在介绍这间5楼，我们的53号房。这3间已经租出去了。对，一层楼有3间。4间，这一间，这间如果出租的话是1万多。他说的对，1万2。确定吗？1个月，对，1万2。5楼对啊。5楼住1万2。他是说1万2啊？蛮大间的。我还有多一个阳台，室内的阳台。这不是阳台。就是他们当室内阳台用。这是楼梯间。这以前是楼梯，这边是楼梯间。让他们当衣柜对，他都做衣柜，因为他把这边就是他的厕所有
没有开窗，哦，只有玻璃，干湿分离，洗衣机在这，哦，然后这边室内阳台晒，然后这个就是石墙哈，然后这边本来有一个门，出去就是楼梯间，它把它封起来，哦 ，OK。它的分表。既然投资报酬率这么高的话，屋主怎么样买？3%不算高了。那屋主怎么样买？这很稳啊，现金。因为他年纪大了，他说他不想要在，因为日租套房退租的时候都要整理，他没有那个力气去整理，这是4楼。这间目前是空的，只有这一样的格局，一模一样，一模一样格局，一模一样哦。好，它的电灯都是感应的哦。对，楼梯梯间的电灯，感应灯。那边隔壁本来有一个门，那边也是，他把它这边封起来，就变成室内的阳台。我没办法想象因为2间这是2间透天嘛？对啊，改的嘛。本来这边也是隔壁也是那个，所以他把1间的透天的楼梯打掉，不是打掉，封起来，这边整个都封起来。封起来。就是做室内阳台。等一下第2趟的时候我再跟你讲。好。这些满租哦，3楼就满租不能看，到2楼。通风还蛮好的，因为我这样子走起来、闻起来都没有闻到霉味、湿气。2楼这间，卫浴这间比较小间。这间比较小。那这一间就是变成日租，那日租一天多少？这个水压比较小。一天不知道有没有加压马达？1500。这边假日2000。没有，他说他是用他日租啊？没有，他说1万，一个月1万。日租日租日租就是来这边玩啊。月租套房。他是说月租还是日租？月租。8000到1万这样子。这是短期的啦，对不对？2楼就3个房间而已，2楼3个房间。我大概有办法想象了哦。因为那边没有办法到1楼嘛。对。这边就是封起来，封起来。这样子封起来。对，封起来了。可以理解的。挑高，1楼挑高的楼梯。那我们地下室是给那个1楼店面的使用。对，我们还有地下室哦。那后面它有那个卫浴。水压很大。就当成他们的仓库啦，对不对？对，可以做仓库。压一下。这个。对。这是密码锁。对。密码锁。我用磁扣。我们有2个门牌号码。我们有2个门牌号码。好。大哥谢谢。跟我地下室我地方地下室不要拍。那就好，就1楼嘛。好。先拍一下，我等一下刚好要出门。谢谢你，谢谢。可是我这个，因为后来我到明年3月，我这些装潢可能会拆掉。会拆掉嘛？好的。对。好。是一间咖啡厅还是酒吧？咖啡酒吧。咖啡酒吧。你们营业到几点？我8点到2点。8点到2点。OK。谢谢您，谢谢。这边生意好不好？还可以吗？就都在丰原在地的。对，因为丰原在地。观光区，所以就是都做附近邻居那。是。对。好，后面那个厕所那边做了多做了，不知道后
后面房东太太他叫我看一下。哎，是哦。因为他正常来说，他只有一个厕所，然后是我自己那多装小便斗出来。哦，对，这一个吗？对，这个你自己做的，自己做的。哦，不然正常来说，他们有一间厕所，就跟隔壁一样。哦，是，隔壁也就是本来是这一个而已嘛，对，本来只有这一个。好，这个是管道间，对。哦，管道间，好，后面要维修一些厕所水管。好的，谢谢。这个东西不知道后面房东太太会不会叫我拆掉？好，然后像这个门，原本正常你们那边楼梯也是这样的嘛？楼梯啊，这个都是我自己多做的。哦。我不确定这个以后会不会留啊？现在我就把里面当储藏室这样。楼梯。对。OK。不然正常来说，它的那个楼梯的那个扶手是跟你们隔壁看的是一样的。对。好的。那这个是两侧是房间。它其实应该从这边隔过来，这边是49，这边是51。OK， 所以这个是那个另外一边的楼梯间了。后面那边从这个管道进去，跟这边的楼梯间是长一模一样的，但是你们后面往上走的那个是长一模一样。好，了解。好的，谢谢你。这边就可能我之后我看房东太太要不要留啦，他如果要留就留，要不留的话我这边也会拆掉吗？对。好的。OK。好，谢谢。OK， 谢谢。我要出门了。好，谢谢大哥，谢谢。那这个谢谢。还没，我等一下还会再上去一次。OK， 我先走到火车站那里，谢谢。好，这是丰原转运站，丰原火车站。这3栋大楼是那个庆山建设的新建案。丰原最大的建商就是庆山建设，还有全家便利商店。这边走过去就是向阳路啊，向阳路商圈非常的热闹哦。好。那庙东在哪边？庙东在那个这边向阳路右转就是庙东夜市，它就会就是有分前站跟后站，对不对？现在变中站跟西站，它没有前后站之分了，因为两边都已经都热闹发展起来了。以前这里算后站，但是因为这边转运站开了，然后那个火车站又重建，所以这边的商圈也慢慢发达起来。如果以后再加上这3栋的居民，会越来越热闹，会越来越热闹。这里，当然有人不看好，有人还是觉得丰原已经没落没关系。会吗？这个很多人那些外县，那其他地方怎么办？我们觉得不会了，人家都不敢乱讲话，外县市怎么办？对啊，好，台湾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差啦，我觉得是越来越好。好，那很多新闻都是报忧不报喜，就是负面新闻很多。那个因为这样才有流量嘛，你如果就全部都太平天国，像新社、东市那一些地方怎么办？如果报一些比较爆炸性的新闻比较有人看，就是要炒高那个浏览量所以我们看看就好不要全部听那个新闻你们自己去感受这边的人文气息是不是有变好？我是觉得有好，那你们有喜欢打电话给我们，我们的标题底下就是我们的电话那不喜欢也没关系搜寻我们的频道看看有没有其他你觉得喜欢的适合的物件我们的物件很多是中部地区物件数最多的频道同时也是每天上架物件数最多的频道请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每天都会拍摄上架的物件。还有我们全部的拍摄都是有分类的，可以到我的播放清单里面搜寻中部地区各个区域都有外县市也有，我们自己区域做分类到我的播放清单应该蛮容易搜寻得到的，到我的首页那我们标榜就是你不用出门，我们就带你看遍中部地区最多的不动产、房地产、土地、房子，给你最多的选择跟比较不怕你买错，也不怕你买后悔。我们全部的拍摄都是一镜到底、一刀未剪没有剪辑、没有广角、没有美化。你只要在家里轻轻松松的滑手机、滑平板看9TV 的 YouTube 频道，就可以清楚明了知道这个是不是你要的房子啦。感谢大家耐心看完你有没有下定决心呢？有下定决心一定要找
杯啦，为你服务好，我们的服务是最好的。那我们是希望把服务口碑做到第一，哈，希望能够有更多人来支持我们，买被更多人看到。对，买房子最怕的不是遇到问题，也最怕是遇到不负责任，赚了你的钱就不想理你的中介，不用担心，找我们就是满意的保证了。有什么大小问题，就是尽心尽责尽力，帮你们处理到好。希望大家给小妹一个机会，三宝妈一个机会。对，小妹也是三宝妈。OK， 好啦，感谢你们，希望你们继续支持啦。好，就等你们的电话，谢谢大家支持，拜拜。